大家好，这里是影客 MV 频道。今天要介绍 Photoshop 2023 Beta 版 AI 的功能，产生一张新的图纸及产生一张新的图形的用法。很简单，从档案这个地方选取一个叫开新档案，在这个地方选取像素或者其他的英寸公分分米的部分。当然，我现在用像素的部分，这里 key 上1280×720的像素，解析度在300，或者你可以用600，然后这里调整到16 bit，或者设32 bit，然后 RGB 的颜色色彩，然后点选一个叫渐立，它就产生一张空白的图纸的纸张出来了。当然，我现在无中生有，点选一个叫框选。选取你的纸张图纸，框起来。框完成之后呢，在生成填色这个地方点一下，好，key 上你要的图形的字。比方说，我 key 上玫瑰花好了，然后按产生。这个时候它会去运算，寻找 AI 大数据去找它的图形。好，这个产生一组带3张你要的图。如果你现在不喜欢这3张，你可以再按产生，再点一下，它会产生下一组一样带3张，那总共就会有6张了。好，以此类推。好，这是另外3张出来的。好，那比方我喜欢这一张，那我现在要在海平面这个地方，我要加一艘船或者游轮。好，所以接下来用套索工具选一下。好，游轮的大小，好，框起来一下，或套索，好，然后这里一样，生成填色这边点一下，好，这边 key 上你要的，比如说我打游轮好了，游轮一样按产生，点选。哦，这里就产生一艘游轮了，一样，你看带3张，哦，是不是很好看？一样哦，再点一下，不喜欢这3张再选哦。是不是没有违和感？好来，那比方说，好吧，那我就第3张好了，好吧，那我喜欢这张好了。好，那比方完成哦，是不是很简单？